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元猫。今天想跟大家聊一聊80后、90后这一代人为什么说是中国人口红利的最后一波守门人。这两代人正好赶上了中国的人口高峰，而在此之后，年轻人口是在不断减少的，老龄化却是在不断加剧的。首先，咱们先来看看80后、90后这两代人的人口特征。先问一个比较直白的问题，就是这两拨人在人口规模上到底有多大的差别？80后就是出生在80年到89年，这10年之间的人，总人数有 2.22 亿，在87年的时候达到了一个峰值，光这一年就有2500多万的新生儿，是一个非常名副其实的人口高峰。这个数字放在全球范围内也是一个中等国家的人口总数。但是90后就一下子减少到了 1.75 亿，比80后少了将近5000万。四舍五入，一个西班牙的人口就没了。这个就是跟计划生育政策的收紧非常有关。80后、90后加起来占到了全国人口的将近1/3，是一个非常庞大的群体。而且80后、90后在性别结构和城镇化进程上也有非常鲜明的特点。90后的男女比例是更失衡的，每100个90后女性对应的是超过108个男性，这个就比80后要突出很多。就是说90后男性的婚姻挤压会更严重。这确实也成为了一个大家现在都很关注的社会问题，也是从90后开始，加上互联网的催化，男女矛盾逐渐成为一个热门的话题。跟互联网时代的人间清醒比起来，80后还得算是最后一代恋爱脑。除此以外，90后这一代也是中国城镇化加速的一个见证者，城市人口的比例是首次超过了农村，80后还有很多是在农村长大的。但是90后这一代就基本上是城市的生活方式成为了主流，这个也带来了很多深刻的社会变化。另外，90后因为义务教育的普及和高校的扩招，他们整体的受教育水平是比80后要高的，就是大学生的比例明显增加了。但是在城乡之间和不同的性别之间还是存在着不小的差距。80后因为刚刚赶上社会转型，他们还是比较讲究实际、讲究责任的。但是90后因为从小就是互联网的环境，他们更注重自我的表达、自我的兴趣，他们的工作、消费，包括对养老、生育这些事情的态度，都跟80后有很大的不同。在过去的10年里，可以说80后和90后凭借庞大的人口基数和比例，重塑了整个中国互联网的意识生态。他们的语言习惯、消费习惯、价值观，几乎就是到目前为止中国互联网的主流样本。但是这一批占全国人口近1/3的群体，也已经渐渐不再年轻了。随着这波人逐渐进入中年，后续的出生人口断崖式下滑，中国的人口红利也逐渐进入尾声。未来劳动力供给长期收缩，传统低成本、大规模的劳动力红利必将无法持续。中国的人口结构将逐渐从年轻人比例最多，演变成中老年人占比最多。众所周知，中国的老龄化速度是非常惊人的。2020年的时候，60岁以上的人口已经有 2.6 亿了，占比 18.7%。到2021年的时候，65岁以上的人口占比已经超过了 14%， 就已经进入了中度老龄化社会。随着80、90主力军的加入，到2035年的时候，老年人口会超过3亿，2050年的时候会接近4亿5千万，差不多赶上一个美国人口的总数。如果单独拎出来按一个国家来计算，也得排进全球前3。从一个老龄化社会进入到老龄社会，只用了短短25年，这个速度在世界范围内也是破纪录的。而且还有一个特点，就是城乡之间和不同的地区之间差异也非常的明显，为富先老的压力非常大。人口红利逐渐消失之后，中国社会面临的挑战可不少。首先就是适龄劳动力不断的减少，从2010年到20年这10年间，16到59岁的劳动年龄人口就减少了4000万。而一旦80后、90后进入退休潮，对劳动力结构的变化将是非常有压迫感的。到2035年的时候，第一批80后开始退休，15到59岁的人口将会逐渐跌破8亿，这个趋势几乎无法扭转。社会保障的压力会越来越大，老年人越来越多，医疗和养老的支出水涨船高，家庭赡养的负担也会加重，消费的结构也将发生变化，投资和出口对经济增长的拉动力减弱，那创新产业升级、社会保障家庭的功能，包括区域的发展，都面临着非常严峻的考验。面对这样的一个趋势，80后和90后中注定是有很大比重的人是无法退休的。前阵子网络上有个段子，1月12日，北京市医保局会同市财政局联合印发
关于加强北京市产前检查费用保障等有关问题的通知。在这个通知里提到，自2026年1月1日起，退休人员产前检查医疗费用也纳入报销范围。随后，北京退休人员产检也可报销，就冲上了微博热搜。短视频平台上很多人都在调侃，祝退休人员早生贵子。国家为中老年人考虑的还是太周到了，老年人力资源也是资源，中国未来的发展绝对不能缺少老年人的贡献。所以80后、90后放心吧，国家是不会忘记你们，也不会放过你们的。比方说，银发红利的概念应运而生，当数量型人口红利退潮，银发红利就会异军突起，成为老龄化社会的第二增长曲线。以前人口红利的计算主要看的是15到59岁劳动力群体的总数，往后人口红利必然还得再加上59岁到75岁这个老年劳动群体的数量。当然，乐观一点看，中国人口红利确实是在消退，但是人才红利多少还是在增长的。毕竟从80后开始，中国人口的教育普及度是大不一样了的。就现在来说，中国受过高等教育的人口已经超过了2.5亿，单独拎出来按一个国家算的话，也得进前5。每年的高校毕业生还都在1000万以上，这个规模绝对是全球第一的。而且不算学历，中国的技能劳动者也有2.2亿，其中高技能人才是7000多万，研发人员的数量也是遥遥领先其他国家。而且中国的劳动年龄人口的平均受教育年限已经达到11.05年，新进入劳动力市场的年轻人平均受教育年限更是超过14年。而且不光是在人工智能、芯片这些热门领域能够培养出顶尖人才，甚至在很多细分行业里面都能够冒出专精特新的企业，就是人才的分布的广度和深度还是非常有竞争力的。人才红利是有的，但是有了庞大的受过教育甚至是受过高等教育的群体，并不代表有足够多的可以吸纳这些人才的产业，没有适配的产业承接，在庞大的高学历群体也会面临就业错配或价值闲置。这2年硕士跑滴滴，博士送外卖的新闻也不少见。我们的学历教育和产业适配到底如何，在 AI 时代更是个问题。芯片、生物医药、航空航天等高精尖制造业，以及金融科技、工业软件、高端咨询等生产性服务业，目前的产业规模和岗位容量还无法完全匹配，每年新增的数百万高学历劳动力，都不提就业一直不容易的文科专业，就是理工科毕业生也在被迫流向教培、互联网运营等非核心赛道，造成高知低配，核心领域人才紧缺，非核心领域人才扎堆。制造业仍有大量环节停留在代工、组装这类低附加值阶段，部分新兴领域如直播电商、短视频扎堆发展，看似岗位多，实则门槛低，竞争激烈，无限内卷，难以承载高端人才的长期发展需求，也无法真正释放人才的创新价值。人才红利的本质是人才和产业的化学反应，缺了产业这个催化剂，再多再优质的人才也只是库存积压。某种程度上，在教育水平、技能水平普遍提高的情况下，中国是会从人口红利转向人才红利，还是会转向人才过剩、教育贬值，非常取决于在这片土壤里、这片生态中能孕育孵化出什么样的产业。老龄化的脚步挡不住，但产业升级的速度决定了我们是未富先老，还是边富边老。今天咱们其实聊了很多关于80后、90后作为最后一波人口红利它的来龙去脉，以及这一波红利是否可以延续下去。好了，那么这期节目咱们就到这里了，感谢大家的收听，咱们下次再见，拜拜。